香喷喷的虾卷在油锅里炸得金黄，还未上桌就已经让人食指大动。台湾专门教授中西料理的开平餐饮学校，今年秋季将为外籍人士开设台菜料理专班。驻台湾的18国约60名大使馆驻台经贸文化办事处的人员，分两梯次先行体验，亲自下厨料理台湾小吃炸鸡排、府城虾卷与大肠面线。体验课程由开平餐饮学校主厨之家彭瑞腾师傅讲授示范，一旁备好虾仁、鱼浆、绞肉等，大厨开始用刀子拍打虾仁，拍拍作响，接着将绞肉剁碎，刀工一流，两者再相互混合拍打，后加入调味料搅拌，一颗一颗的虾卷裹成圆形，放在猪腹网膜上，包起来后就成型了。外交人员个个神情专注，勤做笔记，过程中还不忘提问，互相说明，表现出高度的兴趣。喜欢吃台湾汤面和水饺的西班牙商务办事处专员说 ：“We have to understand how Taiwanese cook and how is their style of cooking, because we have eaten before Taiwanese food, but we have never. 我们从没参加过这类的活动，所以对我们是很特别的机会。”我们希望能够了解台湾人怎么做料理，因为虽然我们过去曾经吃过台湾的食物，但从来就没有亲自料理过。DIY 的时间到了，外交官员分组小试身手，有人先切鸡排，有人切起猪腹膜做虾卷，个个都有模有样。泰国商务处处长说 ：“It's enjoy, not really difficult, but a lot of technique.” That's why I have to learn here and can cook. 做台菜很享受，不算真的很困难，但需要很多的技巧。我喜欢吃水饺和小笼包，但平常不会在家煮，所以现在要来这边学习。师傅彭瑞腾说，外国人对台湾料理的印象几乎都是夜市小吃。他也认为做台菜料理其实并不困难。他说，大概只要会做菜，我们大概像我们在教授，我们都是也把一个最基本的原理教给他。像刚才在示范过程中就会介绍到，哦，你在注意的油温，它什么状况，我没有温度计，我用什么东西可以去替代。只要把我们只是把我们的经验分享给他们，他们只要抓到这几个重点，那其他可能多做两次就应该就做得出来了。开平餐饮学校副校长夏豪君表示，就像泰国蓝象餐厅一样。许多人透过泰国的菜肴了解泰国文化，希望外国人也能够借着台菜料理了解台湾文化。夏豪君说，现在台湾要走向越来越有世界观，越来越有国际观的这个方向哈跟趋势，我们要如何去promote 我们台湾的料理，那当然也是要透过这个料理学做料理的方式，那我们也希望说以后未来我们这个外国的朋友来到台湾，都愿意来到开平，透过学料理的方式去认识我们的文化。料理无国界，向来寸土必争的外交使节们，在台湾的饮食文化战线，只剩下炉灶的硝烟，味蕾的焦急。自由亚洲电台特约记者苗秋菊台北报道。